刚才客户打电话给我啊，他说魂都要吓掉了啊，什么原因吓掉的？我看了一下啊，也是惊出了一身冷汗。来，你看看这个车子，好好的上海球头啊，它直接掉开了啊。那现在呢，我要把它轮胎啊给它卸下来，看一下呢，这个掉出来以后啊，有没有对其他的零部件啊造成一个损坏。像我们正常这些车子啊，当摆臂啊、球头啊出现异响的时候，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及时的把这摆臂球头换掉啊，以免呢出现啊跟这个车子一样的情况。要是这个车子你在高速上面啊100多